选李梅，你这可是挑衅啊。很少吧，试试。老公加油。哦，男朋友加油。嗯，今天早餐的热量应该没有超过你的标准。果然学得很快嘛，不愧是学霸。只是使用了加法。哦，对了，我给你做了咖啡，在厨房，你自己去拿。我觉得我有点亏。什么？不远千里带早餐过来，咖啡还要自己去拿。那个咖啡可是我自己煮的，好吗？我还在上面给你画了图案呢。虽然看不出是什么，但是心领了。啊，等一下，你看不出那是个兔子吗？上面的那两个耳朵那么明显。最缺的是意识，就是你经常边玩边问的十万个为什么。啥？我要去哪儿？我要干什么？我要不要开大？所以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半天实战练习，半天看职业赛。游戏开始前呢，你首先要对敌我双方的阵容做一个最基本的判断，前期还是后期阵容，对方会怎么做，自己要怎么做。红凯还是蓝凯，会不会入侵，这些都有套路。大概吧。有纸和笔吗？那个继续和那个甜蜜，先可以颗心放在你这里。天蝎某个湖。你在干什么？离上场时间还早着呢，于老师让我抽空练习，我能拒绝吗？我不能。半小时来看一眼，马上。你这么准时吃完啦？是啊。那你现在在餐厅？你师兄走了吗？走了，他去喝酒了。不带你吗？可怜。是啊，不带我。这局我打三牛魔吧，你打射手。行。哎，我怎么开的全队语音？我觉得牛魔比张飞难打，大的位置不知道放哪儿。你随便打。你都能赢。我会录下来，然后回头给我上课。对。我就知道。马可，我怎么觉得你女朋友的水平比我女朋友还烂？可是你水平也不如我男朋友啊。吵架不能输，不要介意。别闹了，那是他玩射手，李白我不太熟，不信我下把拉你们，秀一秀神级马可。马可加油。你们别说了，我要挂机了。
今天双十一光棍节，西伯大街上到处是情侣。哎，老子现在躲在家里打个游戏都能匹配到两对情侣。完了，挂机。哎，等一下，您弄错了，明天才是光棍节，今天才十号。真的？真的。那我正面上再打一下。感恩天。Double kill。哎，行了。Victory。 现在打个游戏真累啊，还得哄单身狗。上一局那个李白拉你，上一局于老师的马可拿了 MVP， 难道他也要秀一下他的马可？男人真有，你这说什么呢？这么热闹，哎、我看看。你男朋友怎么拒绝我了？他是不是不敢来啊？你等等。拿我。这人果然要秀马可，要是居然选了李白，太针锋相对了吧！破坏英雄，你看你激动的呀！哎，干嘛关语音啊？我怕待会于老师太秀了，你们忍不住吐蕃薯尖叫。于老师，李白这么厉害，我还没在五位五中看到他玩李白呢。不过理论上他都强，尤其是这些飞来飞去的。啊，选李白，你这可是挑衅啊！很少吧，试试。老公加油！哦，男朋友加油！嗯，今朝有酒今朝醉。都是情侣啊？坚强点，不要挂机。不会。我有吗？将进酒，杯莫停，一曲长歌，一剑天涯。但愿长醉不复醒。无名风萧。剑之所至，心之所往，可以缘起，可以缘灭，方生方死，方死方生。哈哈，茫茫大梦中，唯我独先觉。Enter kill。长子尊啊，没事，老公，你是最棒的，要坚强，要加油哦。高兴点吧，反正赢了嘛。于老师一人拿了40多的输出，这于老师可以呀。我们家阿国咋没打过50？没听他说过。你怎么这么皮？